大家好，我是草根小陈，现在我出来取点钱。请提取现金。因为我答应过所有来我工厂的上班的朋友们，我都会给大家发红包，所以我现在是要取钱去发红包。今天是正月16号，看一看路上还是没有很多人，可能是因为小孩子读书吧，所以大家现在都还没有出门。这是我们的惠江村委会，这边到处都是招工的，但是也有很多找工作的人。看一下，现在钱也取了，红包也买了，然后买点零食，我们就回去给大家发红包了。又是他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一个人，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等待的青春。现在我来装一下红包，装红包给大家发一下。发黄的香，来来来来，红包去，谢谢老板。嗯，今年一起发哈。好，好，多谢。好，你要全部拿走啊？谁不给我，我不拿走。一样的。来，给你一个红包。好，永芳有了哈，你没有，你又骗我。来，给你一个，来来来，谢谢。来，给你红包给你。好，好的好的。现在工厂里面有十几个人在做事，再过几天应该就差不多快做的差不多了。再次的见面，我们又历经了多少的路程，不再是旧日熟悉的我，有着旧日狂热的梦，也不是旧日熟悉的你，有着依然的笑容。流水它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我们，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回忆的青春。